你见过这种布局的键盘吗 ？Keychron 铝合金堆料王系列又推出了全新版本，96%布局，小键盘在左边的 Q12，这应该是2023年推出的第一把反骨键位的键盘。目前这款产品还没有在国内上市，今天我们来抢先看一下。白 TV。外包装还是 Keychron 的一贯风格，配件有2头 Type-C 的数据线 ，Type-C 转 A 的转接头，缓充电、备用螺丝和备用脚垫，还有拔键器、拔轴器、十字和内六角的螺丝刀。因为键盘默认是 Mac 配列，所以还有3个 Windows 的替换键。键盘本体拿在手里的第一感觉就是真甜蜜的重，称一下大概有2500克，也就是5斤，这应该是超过2台轻薄笔记本的重量了。工作累的时候举键盘就算是做有氧运动了。整个键盘的设计风格有种无印良品的简约风，键盘的上下左右是完全没有 logo 的，给一个好评。整个框架和底板都是 CNC 的铝合金材质，键盘圈喜欢把这种键盘叫做铝坨坨。铝合金的表面是喷砂工艺，摸起来有种磨砂的质感，包括左上角的这个音量旋钮也是铝合金的材质，并且旋转的时候有段落感，质感非常不错。按下这个旋钮就是静音的快捷键。键盘的顶部有 Type-C 的接口和 Windows and Mac 的模式切换键，使用不同系统的时候记得更换键帽和切换模式。键盘的键帽以浅灰加深灰的配色为主，而黄色的 ESC 和回车键做到了恰到好处的点缀。键帽是双色注塑的 PPT 材质，键帽的表面是比较圆润的设计，打字的时候手指的触感会比较柔和。键盘的结构依旧是 Gasky 的衬垫设计 ，Gasky 的衬垫设计你可以把它理解为给键盘的定位板加了悬挂系统，按键到底还有一些减震的空间。这种手感相比前几年的机械键盘会略微柔和一些，喜不喜欢因人而异。不过最近几年这种结构非常流行。键盘的轴体是来自加德龙的 G Pro 红轴，轴体支持热插拔。加德龙的 G Pro 红轴触发压力大概是45克，按压寿命大概在5000万次，基本上键盘的寿命可以把我们先送走。红轴相对来说是机械键盘里面最安静的轴体，也算是勉强可以和室友和谐相处的轴体。下面我们来听一下。总的来说，所有的小键的声音还是比较紧致的，但是大键，尤其是空格和退格键，还是有较为明显的空洞声。如果是高级玩家的话，可以自己优化一下。整体来说，打字的手感还算是比较舒服，在习惯了键位以后，打字的 APM 还是可以做到比较高的水平。键盘是有 RGB 背光的，可以使用右上角的灯控快捷键进行模式切换，也可以使用 F 加组合键进行更细致的灯光调节。但由于键帽不透光，背光我觉得更多是一种氛围感。还有就是小键盘旋钮旁边的3个按键，三角、方块和插件，出厂并没有赋予按键任何功能。虽然可以通过 VIA 软件进行设置，但是对于像我这种不愿意折腾的用户来说，其实不太友好。比如出厂的时候可以设置成锁屏、截图或者计算器等功能，会不会更实用一些？回到键盘布局的使用场景，我觉得小键盘在左边可能会首先满足一些左撇子的用户，还有一些追求个性的用户，可能希望和大家不一样，放在办公室也多了一些社交功能。除此之外，这种键盘可能会适用于一些财务或者金融的从业者，比如说需要同时使用鼠标和输入数字的时候，左手就可以用非常自然的姿势去输入数字，而不是像以前把左手伸向右边的小键盘。不过今年呢，我就不建议大家做任何的股市和房市的投资了，用这款键盘做 Excel 表格就行了。最后就是键盘的售价，这款产品在海外卖205美元，国内我猜应该是1000元出头。这样一把用料扎实、手感中等偏上，还有独立的音量旋钮，但就是小键盘位置有些反骨的铝坨坨，你有兴趣吗？ OK， 这里是白 TV， 我是老白，喜欢可以点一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